我用手摸一下。喂，好像这是一个。大家好，我是刀锋。最近狗场这件事还是挺多的哈，陆续的有小狗出生。今天呢，看见我拿这个药哈，咱们有一条母狗媳妇儿发情了，5月1号开始发情了，应该就算是5月1号吧。今天都已经是5、6号了，咱们给它打上一针，消个炎。你那会儿打的是？这是没办法，因为要是跟着生狗的不在一块儿的话，直接给它输液，它就现在没时间给它输液。别动！哎！哥哥，好媳妇儿，好好好。哎，揉一下，过来。消炎，过几天就给他，还是老大配，还是用大白来配。哎，给你们说个事儿哈，来，这个这条母狗我现在也有点迷茫。这个狗从配种的日子来算的话，咱们作品里面也有记录，是几号？好像是6号发的视频，不是6号就是9号啊。6号好像是6号发的视频，我手机里面记得是6号配的是布鲁斯，当时还是人工授的。作品里面有2个作品的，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母狗啊，咱镜头给一下，来。你看它这个奶啊都很大了，看见没？这奶水已经有了，看见没？有奶水，看很多。但是哈，没什么肚子。我用手摸一下。喂，好像这是一个。哎。有惊喜，这好像是，应该是，对，我觉得是。就是为啥啊？因为这个时候你刚吃过东西，我刚喂过，它不好摸了。这狗肥了，其实这狗还没到1岁呢，你看身上的毛，第一遍毛都没退呢，喂肥了，但是说不好它是怀上还是没怀上。你不是磨住了吗？摸着不准，你知道吗？它绿豆，你看你往那一堆，你看那奶给楼肉，全是奶，我哎呦整懵了，我操！如果说怀上的话，今天是5号，那么6号配，那么7、8号就到了预产期，2、3天就到预产期。你说你这是生还是不生？生还是不生？就这狗，这狗个头很大，特别大，就是
它和布鲁斯的搭配是最好的搭配了。你看见没？各方面的水门啊，包括它的一些症状啊，都像是怀了，但就是没肚子。之前那一只狗也是吃的很肥，也是有一些奶，但是就没生。它是确实没生，到后面它的奶没有这么明显。这是第一胎狗，你知道吧？不是说有水，第一胎狗它那个奶能有那么大的话，就已经很不错了，就证明它受孕的几率很大。现在咱们狗场目前还有两条狗没生。快点没？一条是这个，这一条是八号配的。八号配的话，等这个月的十号左右就到了它的预产期。但这狗肯定100%怀上了啊，这是不用看了。还有就剩下的就是这一只海盗，大海盗。它的你看它肚子，看奶，它比那个有把握的还有肚了。肚子，它是配的最晚的，它是十八号还是15号？好像是十五到十八号左右，我忘了，我具体在那个手机里面记着的。反正这是最晚的一条。目前的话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。近期的话，如果说这一只狗怀上的话，在未来10天内有3条狗生；如果说那一只狗没怀上的话，就有2条狗生。这个狗可能是10天之后的事了，它十几号，对吧？15号的话也是差不多20号左右才是。目前10天之内有一窝狗生是。已经确定了。累成狗。累成狗。叫你累成狗。现在笼子都没地方弄了，没那么多笼子了。屋里面那个刚生5天。那个还没卖。笼子外面那个放了还不到20天。等到这只狗要是预产期到的话，屋里面那个还要给它腾地方。其实如果说它生的少的话，直接给那个狗带了。或者是两个狗，太小不中，两狗带一个，拉肚子了嘞！你给上回等到了，你忘了。后面陆续就是媳妇儿过之后，就是我的这条母狗要发情。这条母狗过了之后，就是茉莉，那一条空了，它要发情。它发过情之后，就是我的那个最边上的那个角落那里 ，Lisa。发情，丽莎发完情之后就是辣椒，他们后面这4条母狗的话，也差不多该入的。对，上一次配种的时间都是集中在1个月之内的，所以说这些狗，除辣椒最晚，辣椒的小狗刚3个月，正好这些所有的狗发完情之后，辣椒最后发情。哎，忙，到时候。这家伙就懵了。